老板让你做一个24节气的环形图，你二话不说，打开 illustrator 就开始码字，一个一个调整方向。总监看了直摇头，老板看了说你辛苦了，最后工资2800。今天教你一个方法，可以规范制作这种环形文字排版效果。接下来开机展示，学会了不要忘了给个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。牛逼！